tại kỳ hồ ta khi Dạ khi xin chào hòa hi cơ ta mất theo tiểu lần này việc tiệm xem kiến cho ta có công năng sử dụng trên toàn kỳ là sử dụng trên toàn kỳ à đến ta kỳ sĩ á yong yok qua kim bê việc tiệm xem kiến cho so với á cha xin cảm động à khoa tiểu lần tại kỳ có trình cao điểm sẽ tại xong tê ôn tiền vì tới đi này cảm ơn xem kiến con lần và xong tê về không thì xin này biến tiếp lên tiếp tuổi đeo xong tê họ xong tê về xin khá chính cái tiền lộ tiền hay cần rồi cảm sẽ chủ tiền họ thay xin anh chị cha chồng chúc lan trai rồi biểu tin anh chị cha tuổi ama ai chúc thiên số mama biểu tin tuổi khoai lộc chỉ để bye bye đi thì Mother's Day rồi vì tới đi này cảm sẽ xong tê si pien sa te pi te sa tap tat kong tok tok kieng wi ya hoai hu du te kap ti te chien chan woman who fear the lord is to be praised so what we the lan xiong chen tuan ke zai zo so we bio chin bo lu ni hen zai si ama kai ma dan wi the din lai kam sha chong te praise be to god okay to sha ran kau hui dan xiong chong ti ki to tiong quan sim hoim sha kang zok tu cha tu xie jie han chi u tao kai xiao what if the kong it go xiong te ko tuan ya gua to teng kau ti hoim sha tui ne te poi di me chong kai su kau du kin so i kam sha tu inu di ne ki to hoim sha ke xiao hang tui xiong te ai tui kang zok hoim sha ki ni si chi tap he lo so i kam sha tu xiong te tuan ya hoim sha i ting kia kau ki ni chi tap ni so i lan ti tse ke be khen chok lan ni tiu ni ma mang lan tsai cho wa thang kap lan chi tsue lai kam un lai ki diam lai khen chok tu e un tien ki ni lan lan ni kam ti face to face khen chok ti tiong hua ki do kao hwe lan cho hi so tsai diam yu ecp a lan tsai ang xiong te cha ti hoim sha tsue ching dien ne kang chok ya tsue jai kiao hao po to e kang chok lan te pe jai bo sin tsu e o teng bo kao hwe o teng lan ti ya tsue ne kang chok所以用我真简单介绍，可以写工作，可以写是一个青年的写手关心青年人的需要特别上帝听救恩、生命改变的基督耶稣来一项经历到，咱接着引出青年人的帮助，然后栽培因，正做主的门徒，然后引出因到底以基督中心的教会。咱感谢主的今年上帝，咱有两摆机会。会通到伫在 campus 做报道工作，咱伫二个找你，即个 Elvis Presley 到伫即个学堂内面，咱看到遮个学生即个是无信主学堂，伊唱歌最近增了，请遮个好调，遮个学生先生，特别信主的到伫台顶，遮来做因祈祷，咱然后写伫三个找到，遮个音乐，圣歌团咱的 musical play The Witness 讲到耶稣的生平，伫个所在演出，咱感谢主会通伫遐做了真好个工作。感谢主替咱开了即个福音的门，伫即个中西学校。咱伫遮以后，咱逐个月有一摆家长座谈会 （Parents Enrichment Seminar），然后互咱带领逐个月 （This Grade 4 到 Grade 12） 即个 Special Value Education Class。因为呢，咱感谢主，今年咱看到真多学生也是来好唔是参加噶呐。咱叫做 The Zero Gravity Bible Discussion Group，每拜一暗暝暗晡来三甲遮来讨论一部关于圣经的教导的课程。所以咱感谢上帝恩典，借着呢会通引出发多学生认捌上帝。今年啊，真正特别感谢主，我等邀请咱讲。就是 Pastor Dan Reyes 多年 in a career talk viewing your career through the lens of stewardship from grade 7 to grade 12所以咱感谢主恩典然后这个过去五个初四初五咱甲学堂配合从这个 student immersion day 特别给这些毕业生有这个各一摆机会应用做传福音的工作咱点谢啦咱有请到Pastor Benson Tolentino 遮来带领，所以感谢主啊！这学生咱交因建立一款的关系，带领因遮来到好音社，然后
帮站您，并别圣经印出印新书，感谢主恩典。第五个结果，咱就要创一个联合教会、联合团契会啊。咱的主题是讲到 The world behind me, the cross before me 啊，这是讲到 The cost of discipleship， 这最问道的代价。咱要怎啊分底是未计咯？啊，这是 open to all， 所以欢迎恁来参加。这是 physical 的啊，咱点好唔是啊？我给你讲，咱特别请到丁兴财牧师，咱在座真侪人拢捌你啊。即摆本身来到菲律宾，所以咱要请伊讲到两堂，然后咱两个问题解答，然后咱请三位啊青年人、传道人做因的见证啊，分享伊怎啊跟地结识未计咯。啊，若是恁爱参加，啊，恁直接 QR code 直接登记，因为咱要准备这午餐甲晚饱的点心，啊，所以一定要登记啊，为着咱的方便，要准备这个餐。咱若推迟到六月初三，咱今年的儿童圣经班，啊，咱感谢主，逐年给咱有机会，啊，咱拢无停啊，伫 pandemic 时阵，咱若是正举行这个 BBS。啊，所以今年咱还在创这个 BBS 的工作，请伫祈祷中推祈祷，六月初三到六月初八，要遐家长若带囡仔来，咱也是有创这个 cooking class 或者家长，啊，也是用这家长做辅导的工作，所以咱感谢主，啊，咱推祈祷，咱六月廿四，啊，咱有这个学生夏令营，啊 ，youth student camp， 啊，咱有要点 RC， 咱知影伫这礼拜当中更加重要。啊，即学生对无上学堂来啊，无信主的背景，然后咱多年因认不主，接着这个学生夏令会，所以请咱伫基督中，会基督即六月廿四到六月廿八，然后咱的夏令会了七月，咱创一个啊，即 classes， 目的唔是单单学。吸引青年人，因的热爱，那是接住安尼，咱有法通啊，用各种方法来传福音啊。这个初一到初六，咱有这个 summer 啊，这 theater workshop 啊，咱感谢主教有请到一摆这个 Dr. Sharon 嘛啊，这个是啊，是这位宣教士在上海啊，也拄个来菲律宾，所以专专学堂这个教这方面的 theater 真正好啊，所以咱感谢主，咱这个 theater workshop， 请咱。也推几多，然后咱要开两个课程 ，algebra 叫 physics 的课程啊，接着安尼咱有机会啊，让这学生传福音，所以感谢主，望在福音下一挂工作，请咱伫基督中常常彼此效念，纪念咱的工作，好唔好？来多谢恁。那今早起咱要参加托给诗篇90篇，来思想人生的诗篇，人生的诗篇。啊，咱知影摩西伫世界活了120年，伊明白了人生，就写了这人生的诗篇。教导人就怎啊过了伊的一生啊？教导人就怎啊过了一生？好唔好？伫咱未继续刷的时阵，咱先交托伫主的手中啊！咱来向主祈祷，求主予咱的明白，互讲甲听的人得到帮助。咱三甲祈祷。伊被阮来交托伫你个手中，愿今早起主你使用你无路用个仆人，主啊，借着你话语会通遮传达出去，听讲个人拢得到明白，得到造就。祈祷感谢，奉靠主圣名求，阿门。啊，原来真侪人啊，虽然活着毋知影怎啊活，啊，也毋知影为虾米遮来活，是无？短短数十年啊，却毋知为了虾米。啊，咱知影人生真正短暂。十年，短短数十年啊，唔知影活了什么。所以，让咱三甲一齐来看摩西，教导咱怎样过着咱的一生。摩西讲伫诗篇90篇第一节，伊讲主啊，你世世代代做阮的基础，诸山未捌生出，地甲世界未捌造成，对恒古到永远，你是上帝。所以摩西头一点，伊教咱。要怎啊过着咱的人生？咱着认捌上帝，认捌上帝，这是咱人第主要、头一项第重要的。咱着认捌上帝。假使人无认捌上帝，人的人生就注定的确是啊是虚空的，
是 empty 是一个空气，人嘛若无认捌上帝，伊个生命就一个空气。即亲像咱真侪人咧讲啥物啊？人亲像啥生老病死啊，就是人生四项大项代志啊，出世，然后老，发病，然后死亡，是毋是人个生命就安尼吗？还是阁刷落讲到人个生活现象啊？咱食生囝、顾囝，吼、啊。用咯，所以咱最近真侪人个也注重咱着怎啊照顾啊，咱家己咱的身躯，特别咱啊年纪较大啊，咱着食啥物保养啊，咱着做啥物款的运动啊，用咯，了医疗，然后个呐准备咱的后事啊，这是咱人的现象，是毋是人活着就是这样呐？就是安尼生老病死吗？啊，我这个网站啊，这 Cura。啊 ，Cura 啊，你去啊，迄、那个网站是咧，互遐青年人，还是互人遮交换因个意见啊？伫个所在提出因个问题，甲一寡解答啊。伊即个所在真趣味啊！你看到遐因个问之中一个问题，讲我看袂着活着个意义，我看袂着活着个意义。意思讲，我毋知活着个意义是啥物？我是乎逐日拢咧活着，逐日咧所算，一年佮一年过去啊，我个生日。啊，今年我几岁？下年我几岁？亲像伫咧庆候死亡的来到，到底发生啥物代志呢？啊，是诶，我毋知影看你捌问即个问题无？到底我活着的意义是啥物呢？我逐日活着是咧做啥物呢？啊，感谢主啊，咱相亲团契啊，咱逐礼拜三甲来分享，三甲来敬拜上帝。三甲者将上帝话语放伫心中，三甲学习圣经，学习遵行上帝话，咱就知影咱活着个呐是有意义啊。所以当我感觉咧看到恁一个一个举手啊，我讲阮青年人也输恁啊。你青年人计举手念圣经则呾，无半人敢举手，大家阁毋敢看。但是咱感谢主啊，所以咱主席昨下讲啊，这是真好的一个条件，咱用咱的子孙。会通讲阿嬷甲你比赛，阿公甲你比赛，好毋好？咱来比念圣经，也实在是真好呢。啊，做圣经讲啥物啊？诗篇九十篇讲：诸山未捌生出，地甲世界未捌造成。咱要认捌上帝啥物啊？咱即位上帝是啥物啊？伊是创造的上帝。啊，咱是上帝所创造的，咱是按照上帝形象所做的。换一句话啥物啊？咱是上帝干呐 ？A masterpiece 啊，是上帝宝贝。请问你有宝贝无？今仔日咱会听咱家己的家己，听咱的家孙，是无？哦，何况咱的天父上帝创造了咱，咱伫个目中干呐是极最宝贝。所以第四卦记载伫马太福音讲啥物啊？上帝干呐看过咱。亲像看过天顶白鸟，巢底也地飞啊！上帝怎啊听咱？伊是创造的上帝，伊阁是啥物款的上帝呢？咱着认捌的，对上古到永远，伊是你的上帝，伊是上帝，伊是啥物啊？是永恒的上帝啊！无开始，无结束，伊是永永远远存在。讲到永恒上帝的时阵，互咱认捌个呐，伊无改变。昨日、今仔日，一直到永永远远，咱的上帝干呐是永无改变上帝，是无？世间当物件拢伫咧改变，啊，世间当物件拢过去，只有独独咱的上帝永远未改变，永远存在，是无？咱的上帝是咪款呢？伊不但是创造咱的上帝，伊是永无改变的上帝，伊也是一位啥物啊？是一个予咱得到安息的上帝。啊，第一节就讲，上帝啊，主啊，你是世世代代做阮的基础。啊，这是干呐？伊予咱得到安息的上帝，感谢主。所以圣经在咱讲啥物啊？伫世间咱有苦难，伫主耶稣内面，咱有啥物？咱有平安。主耶稣讲，我所赐予恁的平安，无亲像世间人所赐的，是无？今仔世间人咧求啥物啊？
sai ka nang kiu nang hang mi kia ile kiu pian an ka kiu hok hi chi bo na de kwa to sai ka nang long ke kiu pian an a jing ki kwa ni ya kwa tak ni da na ke lan nang ni tao a xin zhe suo zai ka na ine ta long le ki to ki kiu bo ren kao biao xi ye suo zai a ine kiu xi mia kiu pian an ko ke nang kwa ti xi mia ti sai ka pian an bo ti sai ka pian an bo ti tao xi zun a nang kwa de 最近在说发生的case的代志啊，咱会通得到安全未？咱会惊未？咱最近咱知影拢真正大事无？啊，真正大啊！但是个呐，我即个科学家啊，我唔知影看是即个是伫印尼内面啊，伊讲过几年啊，过几十年啊，可能咱即世界即Earth啊，太过大了，咱人无通食个呐，食生存。 Wow, 你惊未？啊，咱看到真多代志，敢若发生对当对真，最近伫台湾这个啊，这个花莲啊，这南岛哦，这大对当，咱会惊未？啊，咱知咱菲律宾也是伫这个什么伫这个对当的区内面啊，什么时阵会临到咱？所以每一摆在大对当的时阵啊，咱菲律宾得分析啊。 假使若伫Metro Manila发生的时阵，可能咱死了几落百千个人。咱听着咱会惊未？会惊。但是圣经讲个呐，上帝啊，你是世世代代最阮的基数啊！以后咱通安息，安息伫主内面，感谢主。咱有了即款的上帝，咱的生命在活着个呐，咱就有依靠，有力量，有意义，有方向。 因为知影伊是创造的上帝，伊疼你，伊是影响个上帝，伊永未改变。伊有咱得到安息的上帝，伊内面有平安。感谢主。这位啊，Mark Twain啊，伊是美国一个真正出名的文学家啊。伊啊，伊当伊真正成功环游这个欧洲的时阵，收到一真侪伟大大学甲国王的表彰以后，伊查某啊对伊讲，伊讲爸爸。 我想真紧，你就会认捌所有的人，除了上帝以外，啊，除了上帝以外，其他的呾，事实的，你认捌谁啊，并无重要。啊，是你知影偌济人，第一最重要个呐，咱有认捌上帝，是即位唯一的关系，这是对影响有真正重要。啊，认捌上帝是咱唯一的关系。 这对影响真正重要。换句话来讲，甲咱影响的代志关系啊。 Knowing God is the only relationship that matter for eternity. This is 这位牧师 Franklin Kersey 所讲的，伊个故事里面。所以 Charles Spurgeon 讲 ，Knowing God 认识上帝 ，not just knowing about Him， 唔是单单知影关于上帝啊。 Knowing God 才是咱真正认识。 这位上帝，伊是创造的上帝。这位上帝是永未改变的上帝。这位上帝是赐予咱安息的上帝。咱有经历着伊无？咱认识伊无？求主帮助帮助咱，咱去一个。第二，咱着认识个呐。是人摩西甲咱讲，咱要怎啊知影，要怎啊过咱人生啊？咱着认识上帝。第二，咱着知影咱人生真正短，人的生命真正短。 啊，咱的人生真正短。第三节伊讲，你予人规日顶土，讲恁世间人要归回，实在是的。人开始到结束，咱敢若咱拢着归回顶土，因为咱人是土做的。咱每一摆若参加出殡啊安葬礼的时阵，啊，最后主持人会讲啥物啊？土归土，灵归予死哦。 祖先命，互咱迄个灵的上帝，因为咱人的肉体个呐，那是对土所做诶啊。所以第四节伊讲，伫你看来，一千年亲像已经过十日，搁亲像米干诶一根啊，就是人会通活到一百岁，活到百几岁，其实也只不过亲像个呐，一两日，真正短，真正短啊。我会记得。 哈，咱有一首诗歌，《The Songs of Music》，《The Sounds of Music》啊，《The Sounds of Music》。
Okay, I'm 16 going to 17. How I kiri si chun ah, di gua chap lak he, chap chit he si chun. Ah, jin jia liu hing chit te gua. Ah, gua gong wai si tu te lak he. It tuan gan, gua chit chun lak chap sa he. Ah, tu tia inem mung kwa kwa bok su kui he ko. So gua gong, gua keng senior lo, gua jin dit min adit gua si dit, gua chit lak chap sa he. Gua gong, tu it chit lak he, kau lak chap sa he, si kan ke dit check-in ah, si kan ke dit check-in. Si wei Basie Cooper. Basie Cooper ah, the it is a Guinness book ah, the oldest, the world oldest living person. Di kong it ni ah, di kong chap di ni ah, you are called chipa chap lak he ah. Tan si ikong se mia, ikong ah, ye thang wa kao chet tu he ah, ye pi kwa chi se mia, I mind my own business ah. What you gonna chap wa kai ki tai chi isu kong mu si bo chap palang ah, I bo ki chismis palang tai chi ki zui ka ge bo ki guan pa mi ha i yin kai zui ki zui ho ho zui de li bi kwai gong I don't eat junk food ah ti zao yin la ka su la na ai gong wa ri ta ku a nan de jia gen kong mi kia ha nan de bi ben jia ai ga na jia dui la xian gu bai huai mi kia ha nan zui ji gua u ka ta de mi kia ha am si ki cham ka jia ji gua xie mia jia ji gua others ki chismis ha pui ao na si ga na dan zui jia yin kai zui qin qiu nan nai tuan ke xiong qing tuan ke qin qiu nan sa ka ji zui ga na xian gen gong nan de bo ting ji zu hui ha so yi jin jia ho ge lo bei gong ji gu wei a ni gong wo jin un bang jie bei xi ro sa nin long de tang wa kao deng he xiu na si ju si li a tang wa kao ka bo sang ji ba zha la ke ha ya ko yu wan jin jia de ka jie ying hing bi gao si zai si ye na ni xing bian ga na jin jia de zam so yi si li mo se du biao xie a ren lang din xing a qin qiu xie mia lang din xing jing jin jue ge qin qiu ga na dan kun liao ji qi qin qiu hui chao jing jin diao xia a qin qiu zui ji chong qi ji yu wen ya bo si zai si ye ding na kuo ko ren din xing jing jin ji ge qi lang na wu quan ni din bat zai ya ren lang din xing jin jia de xi zun dan zai ga na zai hao bei ba a jin xing bei ba a dan ji yu han ni ni de zui yin gai zui zui dio zui dai ji si bo deng nan zai ya gong dan ni lang xing bei jin jia de na de zui kwa ga na zui yin gai zui a du jia lang men kwa a zao wa di de lo su hong zu a xiong de lin bin wo 1979 ni wo de di ho im xia kai xi su hong a 1985 ni xiong de tuan nia wo gao di tai wan thak xin hak ye nao bi jia biao to wo tai ho im xia su hong 1998 ni a ye nao xiong de tuan nia wo di ki di sim ki de gao hui bo hui bi 1998 ni gao di kong it go a then all the kong it go xiong te ko tua nia wa to teng kao ti hom xia na wai ki ri teng wa ti bo hui dang tiong a gu no ti wi suan kao su a a dan che pai chu ki de suan kao su then all i fo tian i tio tio gam jing a i po lai gong teng i ti tio gam jing si de sa ki ye si zun yin kai tu ka na jo qiu yong to lai qiu yong na si qiu gong he gong yi jin jia de shi gan a yi be ge ba a yi ye jin de yu han de shi gan yu han ni de wei zu zui kua zui gang zuo so yi gao xian zai gan na yi long mo tian ji ge xiao gan na di gao hui zui su hong gang zuo di ba jing gao hui zui su hong gang zuo sui de wo tang ki gao gang jiang ge zui suan gao su dan shi yu wan yu wan dang di gao hui dang jiang yi lan hui de bin mo shang gao hui zui mo shang quan e gang zuo今仔时，当咱认捌上帝，咱才有学习个呐。这位上帝是啥物款的上帝？咱会通食辛苦活苦。当咱认捌知影咱人的生命真正短，咱才通知影个呐。咱会通要怎啊为主食来活？啊，为主食来活。马太福音第六章十九节，啊，咱真正熟个，咱着接准咱的财宝伫天顶，啊，接准财宝伫天顶。啊！第五则的是第五章的时阵是讲到啊，聪明人甲一个愚妄人，聪明人甲愚妄人怎啊起处，
聪明人起初伫一半做顶面，啊，牛磺人起初伫山坡顶面，但是风雨水来，同阿拄会调。这个描写敢是聪明人啊？所以到第六章的时阵就讲到，咱着接准咱的财宝。换句话来讲，咱着真做一个聪明人，知影咱要怎啊将咱的生命、咱的上帝所赏赐予咱的金钱，做伫一个永恒有价值。 的代志，咱要怎啊？遮个书房主，因为刷了第二十几节，伊讲到啥物啊？咱无法通书房上帝，搁书房马门啊，咱有两个主，所以咱走这书房上啊，所以咱就选择伫咱的生命当中，咱要书房上啊，咱要书房上啊，咱要为怎啊？伫这有限的生命为主遮来活，这单点转兄弟，啊啊！ 当伊也行伫入医馆的时阵，啊，我有机会去医馆探伊，就愿意传福音。后来无久，伊就信主，信主了就洗礼，洗礼了伊就伫教会参加干呐兄弟团体伫中华的兄弟团体，然后伫圣公会也洗礼，就参加圣公会的这个兄弟团体里啊，然后团体内面有唱歌，也参加遮唱歌。 团体内面也有去报道，也得去报道啊。迄时阵，伊岁咧，伊信主已经70岁。等我一摆去探伊的时阵，伊同我讲，伊要做90岁生日咯啊。伊讲牧师，我真正后悔。我讲为虾米真正后悔啊？伊讲啊，我70岁才认捌主，我70岁才信主，主真的疼我。 主真的疼我，我过去拢为着家己来活，啊，伊过去啊，伊拢是来来去去对曼尼拉，然后去到加山阿迪摩难，啊，伫遐伊会工作。伊讲伊做了真侪真好诶代志，阿迪摩难诶人遐会伫槟榔对伊真正好，因为干呐，伊真贤做人，伊真贤帮助人，啊，遐会伫槟榔头欠伊啥物啊，捌使伊来找伊，无第二句话，伊就是帮助伊，所以逐个干呐也疼伊，啊，所以伊真伊诶人真呐。 伊感觉讲，伊做真侪好代志，但是到伊信主洗礼了时阵，一直到九十岁做生日，伊讲一句话，我真后悔，啊，我真我信主，啊，伊信主讲，我对70岁到九十岁，这20年啦，20年通为主遮来活。今仔日上帝要用你，你要怎啊将你的生命来祝应你？咱就知影，咱伫世间的年日真正短。 哦，所以诗人摩西描写咱人亲像干呐，亲像困一醒，亲像花草早起发芽暝凋谢，亲像水冲了一样，是无？求主加帮助咱，求主加帮助咱，互咱继续侍奉主。啊，拄则我听起咱的 Grace Lewson 啊 Gracie 啊，我真正欢喜啊，搁看到伊啊，听起伊的力量圣经则真正有气力啊！ 啊，Grace， 我交真，后尾阮真正熟悉阮三甲去到圣地耶路撒冷，啊，圣地耶路撒冷，啊，所以我毋知看 Grace 会记得袂，哦，啊，然后我就认捌 Grace 个呐，真听主，啊，我会记得讲去要去到西奈山顶，啊，只好逐个人到半山，只有 Grace 个呐，要到上楼顶，啊，上楼顶，啊，所以阮讲到 Grace 感谢主，看到个呐，伊。 日子如何力量也如何，上帝继续使用伊。虽然伊身躯破病，我着病痛，上帝敢若上帝有医治，上帝继续使用伊，啊，继续伫咱上清团体，继续伫教会，啊，继续伫遮听主侍奉主，因为知影伊要将伊一生生命接准伫天顶服侍主，啊，感谢主。所以咱认捌上帝。 明白咱人的生命真正短，这三摩西基督教导咱着怎啊？伫遮来过着咱的人生呢？咱着知影，咱是一个罪，啊，家己知影咱是有罪。对第七节到第九节，伊讲，因为你的愤怒，怒受气，阮伫消灭；你的愤怒，阮伫惊吓，因为有罪啊，咱人会活伫罪恶，一直无安定的当中。咱家己良心干呐？ 也是遮来控告咱，来控告咱。一摆我一个
jin hoi tango punsa kaptikalan tiongo takche pigyap then our olai to our pigyap diao it to trade out ising trade out ising so ji pai ti gune haring hui hoi msia haring hui trade gune come doctor it to ji pai ta wa kong ji ami kong wam zai zui kiao li kong wei wei wa kong zai si ma e premarital sex kap ye tango so inu ikana jige de jia zui gan ai xin tiong jige zui o gan jia zui jige bo bian an it it zu it kong bo yi deng wo tian dio zhi zhen wo de gong lan hou mo lan ning e di xiong de bin jing wei lo lan sa ka en xiong de din zui qiu xiong de xia bian qiu xiong de din bin si zai xi ye lan yin wei xiong de nu qi xiao bie xiong de hun no lan eng gai de jia qian xia de bu zai Isi di mose kalan kong simia, di jonggun e zui giek pai di di e bin jing, jonggun e un ok pai di di e bin jing, bin geng ji diong, di zai si e, lang kwa di di, asi lang kwa wei di di e zui, long ching ching cho cho gana, di zai sien geng mose kong simia, long pai di xiong di e bin jing, nan mo tang un zong e, mo tang dai keng e, mo tang jia jia kam, ko liang lan so zui lang wei kwa ki, kwa wei di e zui, 但是上帝跟他的上帝面前无通尊重的就在有时阵咱就认不咱的上帝咱的上帝跟他以爱跟他咱就认该己的罪所以地高这里讲咱经过日子拢在你真诺会卡咱真咱多真的年岁亲像一声的叹息叹息 咱唔在你不叹息啵，有时阵你也感觉，哎，突然间大亏，是不？啊，人生一直叹息的中间经过去啊，因为人的罪性，咱家己啊是别人，拢可能活得干呐，真正辛苦，可能感觉到干呐，非常的无奈啊。所以，这个圣经在摩西基督干呐，咱就恩上帝，加来认罪。 就求上帝，伊才来赦免。所以诗篇三十二篇第一节到第五节，这节咱会通接继续再来默想。诗人代表讲什么？这赦免也加还，加看也罪。这个人受福了，关心内无亏债，要花无算罪有罪。这个人受福。我规嘴无认罪时阵。 因将日哀叹你骨头孤单，暗暝白日，你的手在我的心中沉重，我的精液耗尽，亲像夏天的干旱。我恩你赦免我的罪，无隐瞒我的恶。我讲我要恩耀华圣灵我的计划，你就赦免了。 我的罪，你就赦免了我的罪，所以家人看到真正重要，讲，当咱家，咱就干哪，咱就求上帝赦免，当咱承认咱的罪犯，上帝就要赦免了咱的罪，求主帮助咱，求主帮助咱，好咱干哪，咱会家己的罪，咱就干哪，咱就认罪，咱就悔改，咱就认罪，咱就悔改个。 第四，第十节到第十节，是人，是人摩西啊，摩西基督讲什么啊？咱就知影人生为什么是苦的啊？咱未记得一个真正悲观，有个人感觉讲，哎呀，人生在真正苦啊，所以真正记得一个真正悲观。但是摩西是爱咱知影人生为什么是苦的，干哪？咱的这人生是苦的。 摩西第十节讲，其中所定看的，不过是路口、树环、转目、星空、
咱便亲像安尼飞离去。摩西是讲什么？实在是诶，人生就是安尼不知不觉伫路口中间啊度过啊。所以这就讲到干呐，人生是路口循环啊，这就是罪恶所带来、罪所带来结果，是人无敬畏上帝诶必然啊，这必然诶代志。啊，即亲像阿东甲阿花，啊，咱知影当上阿东阿花未犯罪的时阵，干呐，伊伫伊甸园内面，甲上帝有真好密切的关系。但是当阿东阿花无顺从上帝，无敬畏上帝，啊，上帝在讲所有的树木你拢做食，独独干呐，分别善恶果你袂做去食。当因无听从上帝。啊，无顺服上帝时阵，无敬畏上帝，因犯了罪。圣经就让人看到什么？因着因为罪得到救助，啊，肉体着经过劳苦愁烦，啊，阿东着干呐，着劳苦劳苦才得着汤食。阿花着干呐，着生呀生产的时阵经过这个苦楚，啊，实在是的，人会通劳苦愁烦，是因为罪。所带来的恶果，是人无敬畏上帝的必然啊！所以第一在讲，怎会通晓得上帝你的怒气的关系？怎会通按照你应该受的敬畏晓得你的愤怒呢？除非摩西教咱个名，除非人会晓要回转到上帝，敬畏上帝，服伫上帝权柄下骹啊！所以这就讲到干呐，咱就回转。回转到上帝面前，服伫上帝面前。所以，当咱知影人为虾米有即款诶苦楚，因为罪所带来结果，所以人着创虾米啊？人着认捌上帝，咱人着倒转到上帝，着敬畏上帝，着服伫上帝权柄下骹。拄则咱默念圣经，在罗马书第六章第十三节，圣经讲虾米啊？因为罪诶工价。乃是死，只有上帝的恩典在基督耶稣内，乃是永生。真好，当你还未念这节的时阵，你会做用迄张 Life and Death 恩人传福音，因为真多人也搁落伫罪恶当中，过着一个艰苦痛苦的人生，伊就需要干呐，认捌上帝，伊才有通回转来敬畏上帝，回转。哦，所以咱就求主帮助，求主帮助咱。第五项，摩西爱咱基督当中，干呐，咱就认捌上帝是一位施恩怜悯的上帝。啊，对第十二节到第十七节，摩西不但教导咱就回转归恩上帝，咱就求上帝干呐，求上帝施恩，求上帝怜悯，这是一个基督，所以就和咱归向教咱基督。头先甲咱基督干呐，第十二节求上帝指教咱怎样所生家己的日子，呼求咱得着干呐智慧的心啊，呼求咱得着智慧的心。头先咱着基督干呐有智慧啊，智慧干呐实在是的，智慧是对上帝遐来。真侪时阵咱若无求上帝教导咱所生咱家己的日子，咱过日子干呐，真侪时阵你发现是过着一个狐狸。糊涂的日子啊，约伯咱拢真正清楚。约伯伫创世纪二十八章到三十二章，咱真正熟个啊。约伯甲上帝摔跤啊，约瑟甲上帝摔跤，咱看到啥物啊？当约伯欺骗伊阿兄个呐，个命分啊，大惊啊，Evergreen 甲大惊个祝福啊，甚至直接。把这利亚甲叶杰，甲欺骗伊阿姑啊，伊财产，甲要找阿兄。当你读这四节的，这四节的圣经在的时阵啊，咱发现，当约伯离开的时阵，咱看到伊到底干呐啊？未太呢，上帝加恩显现啊！伫梦中，伊看到干呐，有一个楼梯到一天的顶面啊。伊个所在梦中了时阵，伊讲。伊在伫迄个所在起了一段啊，伊伫个所在，上帝有见恩伊显现，上帝啊，遮恩伊干呐，恩伊讲话，
伊个甚至惊上帝，恩伊显现，祈祷。但是过了20年，当伊已经要倒转交伊阿兄伊所相会时阵，伊真正惊啊！因为因阿兄时阵，伊欺骗了阿兄，即个birthright甲即个大大囝祝福的时阵啊，阿兄是讲干呐，阿兄要拍死。所以过了20年啊，也有冤大着款惊。所以当伊要去找伊阿兄的时阵。 等你读四啊，这个圣经创世纪30章的时阵，上帝搁一摆干呐，搁恩伊显现啊，搁恩伊显现。但是上伊祈祷的时阵，祈祷了的时阵啊，伊就干呐，伊就自以为聪明啊，自以为聪明，伊就家己安排要怎啊去见阿兄，要怎啊为着家己安排一个出路。假使阿兄来拍伊，伊要怎啊才来走？20年的时间，外国。 活着，过着一个什么？互你互多的生活，为着家己，伊就祷告，伊甲上帝摔跤，上帝改变了伊命，对外国改变到以色列，咱就看着干呐，伊生命完全得到改变，啊，完全得到改变。今仔日同款，咱着求上帝，甲咱互咱有智慧，啊，头前咱着求上帝，互咱智慧，第二咱着求上帝干呐，施恩，啊，耶和华。 准备到什么时阵？求你回转，为你的仆人回转啊！咱要回转归恩上帝，求上帝怜悯，求上帝赦免天主的受气，求伊也转恩咱啊！今仔日是的，咱在求主怜悯，哦，咱不但求上帝怜悯，互咱有智慧，求上帝着施恩。保罗伫提摩太前书，伊教咱祈祷。 就讲我劝你第一，为着万人困求、祈祷、代求、祝谢，为着君王甲一切在位的，也应该着安尼，互咱通健康、健全、端正、平安、无代志的，都过日子，这是好的。伫上帝咱救主耶稣面前，通望屹立。是的，所以咱在需要求上帝干呐？ 求上帝施了恩典，咱就为着上帝，为着这世界所发生的结束，圣经讲为着万人祈祷啊，这阵中东的代志结束，苏联乌克兰代志，为着咱这个亚洲所在啊，咱就祈祷，咱唔知影什么时阵的第三世界第三次世界大战，咱唔知影。 咱这班德米了时阵，煞来个什么困难出来，有人会知影无？咱毋知影。啊，但圣经讲咱着为着万人困求，万人祈祷，万人代求，万人祝福，并且为着君王一切在位的，应该着安尼，互咱通干呐，得着一个健全、端正、平安、无代志，多日子。摩西甲咱祈祷，会在世的。 咱着求上帝干呐，施恩，求上帝怜悯啊，求上帝怜悯，求上帝着赐予喜乐。哎，真奇怪啊！摩西甲咱着求上帝赐予喜乐，特别14章15节，伊讲求你互阮早早把足得着你的阻碍，互叫阮一生一世欢呼喜乐，求你借着你互阮受苦的日子，甲阮会拄着艰难的年岁，叫阮。 喜乐，兄弟姊妹，人最宝贝是啥物啊？会活着喜乐，会通活得喜乐。你问你家己，你有喜乐无？英文翻作 joy， 你有喜乐无？啊，两则圣经节，互咱一生一世欢呼喜乐啊，互咱会通干呐，拄着灾，拄着患难的年岁当中，叫咱喜乐。 啊，在世的啊，有时阵咱伫pandemic时阵，咱是有喜乐无，还是咱拜完上帝？咱拄着灾害，哦，咱是感谢主，还是咱食拜完上帝？为虾米上帝互咱拄着遮困难问题？啊，我伫今日伫较早我分享，哦啊，咱做八的第二十所间医生。 也是我顶我伫着COVID 真正严重，啊，伊帮咱了我。
所以，伫伫抗伫一年，伊则本身着着真重诶COVID，伊甲伊诶丈夫，啊，等伊着着COVID，因人伫医馆诶时阵无病房，因着徛伫tent，然后等医生要伫创一寡 procedure， 医生在讲，阮着伫你成功intubate，阮着伫你hemoperfusion，伊家己是医生会知影讲。 这两项若做了做落去啊，伊一定敢若，伊一定无检测啊，无法通度过。所以，但医生还讲啊，我无要，伊无要intubate，伊无要hemoperfusion，伊就敢若在上帝祈祷，伊祈祷什么？伫拄着艰难啊，拄着海诶啊患难诶时阵啊，伊祈祷上帝啊，求你保留我诶生命，互我阮我诶丈夫继续无停。 来做工，当伊在无信主诶亲人，才来做工。这是伊后尾伊好诶时阵，伊分享诶见证互我。感谢主，人第一步过就是干哪，会通活得着喜乐，啊，会通活着喜乐。你有喜乐无？啊，我会记得伫1975年，啊，我头一摆参加福音社，啊，然后我伫诶所在，我认捌了主。 我信主，我会记得迄年福音社诶夏令会主对啥物啊？记录诶闭关，记录诶闭关。啊，虽然我未记得迄个讲员是啥啊咯，诶，讲员所讲诶信息我会记得是关牧师，还是1975年，伊就做过个讲员，啊，互我印象真正深。了我导师是啥啊？我导师是我诶妈妈。啊，感谢主。啊，迄年1975年，我才正式明白。 啊，什么叫做信耶稣？正是辨别耶稣伫我心中。以前我是干哪，只不过伫头壳顶面信耶稣。哦，等我信耶稣了时阵，我才真正知影我有得着这喜乐、喜乐的平安。所以求主帮助咱，好、哦，摩西的祈祷，摩西驾驶咱着怎啊过着咱人生？第一，摩西讲啥物啊？咱着。 认捌上帝，就知影咱人伫世间真正短，啊，知影咱是有罪，咱着求怜悯；知影人为虾米得着苦难，啊，苦楚，咱着求上帝，主了伊恩惠，咱着祈祷上帝，祈祷智慧，祈祷上帝赐恩，祈祷上帝赐予咱喜乐，咱着祈祷上帝坚固保守咱。啊，伫第16章7节最后伊讲啥物啊？愿你的作为，愿你的仆人显现。 愿你的荣耀，愿因行顺显明，愿主咱上帝荣美，为伫咱的心中，愿你建立阮手所做的工，阮手所做工，主啊，愿你建立。实在是的，这个人归恩上帝，实在是干哪，咱就通将荣耀归予上帝，是无？但是这个人信了耶稣，干哪，咱就继续求上帝来坚固，来保守。 啊，阮厝内阮三兄弟姊妹，啊，我阿兄，我一阿兄一个阿姊，交我，啊，阮阿兄是伫啊细汉诶时阵，妈妈就将伊奉献了上帝，啊，因为伊时阵细汉惊慌啊，兼急气，所以我会记得阮妈妈甲我分享诶时阵，伊讲伊着祈祷上帝，上帝若是医治了伊啊，伊要将伊诶囡仔奉献了上帝做传道人。 真奇妙！伫伊第一严重诶时阵啊，目睭已经吊起去。忽然间门有人敲门，啊，中华即个玉清哥，我相信，欠债一寡人不听着，啊，顶摆中华有一个报道团、祈祷团，啊，即报道团玉清哥，伊就来探访。探访伊看到这样情形诶时阵啊，伊就托由伫阮阿兄身顶，去按手托祈祷。真奇妙！上帝就医治，伊就得着了好起来。 所以我妈妈就将我阿兄奉献了上帝，所以我妈妈就一直无停会祈祷，一直到到伊读了中学毕业，然后有机会去到台湾读册，伊就去遐读了伊的大学物理，迄 physics， 等于 physics 读了毕业大学了时阵啊倒来，应该阮妈妈真正欢喜，阮逐个真正欢喜啊！伊在阮妈妈头一句话讲。 无有上帝，我无要信上帝，无上帝啊！啊，原来干哪？
伊先生教授拢是无神论的，啊，迄时阵计无神论，无神论者，所以讲伊无要相信上帝，所以对时开始啊，伊就无要去教教会，无要读圣经，啊，唔信主咯，啊，我妈妈无停，一直推基督，一直推基督，真奇妙，上帝借着两项代志，让伊才回转倒来，后一项等伊。在马尼拉的时阵，忽然间，伊两个月，伊的脚，伊从来就唔捌有够，两只脚啊，脚腿啊，全够听袂振动，就倒床，倒一两个月时间。后来有机会去到加拿大，继续去读册。然后伫个所在，才拄着车的，唔是伊开车，是别人开车。伊坐伫人的车，结果伊受伤是第严重。后尾我对伊个见证，才知影，哦，因为这两项物件了的时阵啊，等伊倒来到菲律宾，伊后尾悔改，上帝呼召伊，伊倒转到 BSOP 去读神学做传道。后尾我才有机会看到伊个见证，伊讲上帝借着这两项代志，宣告、鞭挞，都叫伊倒转到上帝面前。但是我爱讲啥物啊？因为我慢慢祈祷。祈求上帝坚固着保守阮遮囝儿听主的心，所以我会记得当我妈妈也活的时阵，伊常常对阮讲，伊讲我无停对恁祈祷，伊头一项起来，早起起来，伫眠床顶替阮三个人祈祷，替我阿兄，替我阿姊，替我祈祷，实在是的，求上帝坚固保守，今仔日上帝我能用你啊。推你的子孙基督，推你的子孙基督。甲上帝讲，求上帝坚固保守因听主的心，求上帝保守保守，互你的子子孙孙，敢若有一个敬虔的后裔。啊，求主加帮助咱，做毋茫即四方、即五方面，啊，摩西教咱要怎啊过着咱的人生。第一，咱着认捌上帝。咱就知影，咱人的生命真正短暂。第三，咱就知影，咱家己是有罪，所以咱就干呐，就逐日省察求上帝怜悯，求上帝怜悯。第四，咱就知影，人为虾米有即款的苦楚，因为人犯了罪，人需要归恩上帝。咱就祈祷上帝，求上帝赐落怜悯。最后，摩西教咱祈祷。好，祈祷求智慧，求上帝怜悯，求上帝赐落喜乐，求上帝坚固咱。啊，所以咱有两条问题，咱通继续遮个思想。描写描述啊，描述了上帝该什么款的属性呢？啊，伊是为创造者的上帝，永恒的上帝，要赐予咱安息的。咱在上帝属性会通怎啊帮助咱保持有一个正确？对上帝的观点甲明白呢？第二，摩西伫这诗篇内面的祈祷，伊祈祷啥物啊？怎啊影响着你的祈祷生活呢？愿主祝福咱，愿主祝福咱每一位。咱三个祈祷，天父，阮交托伫你的手中，主啊，人的话语停止，你的话语继续对阮做工，互阮继续默想诗篇50篇，讲到人生的诗篇。The Psalms of Life， 摩西的祈祷，摩西明白人生，连摩西就写了诗篇90篇，互阮知影，啊，阮着怎啊过着阮的人生，叫阮一生一世踮伫主你的耳所内面，有法通一生互主遮来用，听主听人，用神益人，祈祷感谢，奉靠主名求，阿门。多谢上帝祝福咱。